在开直播吧？偶尔啊，偶尔的，哦。有个人弄视频噻。好，看小妹，好好。好了。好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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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好大的玩具啊！好大的玩具。喂，他求他躺一下哦。练个。大多一个人是。要打地下室，真的国家去戏哈，哇！看。好了。妈哟，我们啥子整啊，兄弟？那让他来。搞。这个床呢？你穿了。好。开的还过了也不晓得，到处都有也不错，南光都有也不错。那是那个垂直边效没得，还也这么的看。我是那个滑起来了，40、44、70、73，好。
啊。好。好。他不等你说哪个？再往上拎点。好。他没得那个看，那他们都没你管的。8个月刚好。就是那么子了。挖个石头啊，那个要抬钱。要火加量，火加量呢是2水哪个航空的航班的就是嘛。我跑到去找原代去返工，原代看了你这个垃圾行的找哪个，工都不敢返。那个还没用过呢。啊，这才跟原代说好话，我原代去返工的。不，他还有一个新的一个舅舅啊，那个有点区别的，他就2边换有人就就这样靠起的，这是你可的。哎。就怕那3块，我把还我。一车还不一定。这点不咋惯事啊？在你这不咋惯事啊？不咋惯事，有师傅给你支回来。小白。
这一套就是搭配上。哎呦！好。